北京时间10月1日，湖人对阵掘金。虽然这仅仅是一场季前赛，但因为是湖人队，因为有詹姆斯，所以这场比赛竟然是全美直播，十足的焦点之战。当然，大部分的球迷就是为了看詹姆斯的湖人生涯首秀。不过对于很多湖人球迷来说，就不仅仅是看詹姆斯首秀了，因为在这个夏天，湖人的阵容有很大的变化，这也意味着下赛季湖人的战术体系将迎来质变。而且在赛前，湖人官方给出了今天比赛的首发阵容，这个阵容也是和上赛季大不相同，而沃顿应该是在实验新阵容的各种可能性，这些都是这场比赛的看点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个新阵容中隆多和詹姆斯都是首发，这也意味着首发中将拥有两个发起点，而且两人都是组织高手。如果这两人能和平共处，找到默契，那可以说湖人下赛季的进攻基本已经成功一半了。而作为球队当之无愧的领袖，詹姆斯也是十分谦让，并没有过多的占据球权，而是让队友先找到感觉。隆多显然明白詹姆斯的意图，他也知道自己的作用就是组织进攻，所以在一次进攻中，隆多主动让詹姆斯来为其挡拆。这一幕却是在上赛季的骑士队基本看不到的，因为骑士压根没有靠谱的发起点，而且也没有人有胆量让詹姆斯来挡拆。但是隆多不一样，既有胆识又有实力。此外，隆多还在一次暂停间隙中把球员召集起来，看样子是在讲解战术，连詹姆斯也要过来听隆多的布置，最后还频频点头表示赞同。从这些细节中都能看出，无论是詹姆斯还是隆多，他们都在尽力的融入这支新球队，而且他们自己也知道自己应该干什么。而在这种球队气氛下，湖人的磨合无疑也会进行得更快。